镜头锁等来台湾来看这惊险一瞬间。花莲渔港安检所的边啊，有一台吊车要甲塑胶牌啊吊挂入海，但是因为港边啊风伤透露，一个当下规台吊车栽落大海，车后倒徛一个吊车的助手，加载反应真紧，直接就来跳车咯。但是坐伫咧车底咧操作的司机是连人带车坠落海，好你加载，这个司机会晓收水，家己收上花，无人伤亡。